咳嗽、胸口痛是什么原因？如文医生特邀专家薛志文，西电集团医院呼吸与危重症医学科副主任医师。胸痛的话，也是临床上常见的一个症状。这些病人也可能会到呼吸科来就诊，也可能会到外科去就诊。一般来说，肺部的这种疾病，它会导致胸痛，比如说胸腔积液的病人、气胸的病人，包括肺癌的病人等等，还有一些肋间神经痛等等，都会引起胸痛。常规来说，呼吸系统疾病，真正的肺脏，我们分了有壁层和脏层两层胸膜。真正脏层胸膜里头的这种病变，它的胸痛一般来说比较少见，而且都比较模糊，不会说你指出了一个点或者一个部位感觉胸痛。大部分的胸痛的话，可能还是因为咱们外伤或者我们叫胸廓外面这种肌肉了、骨骼等等病变导致的胸痛。当然还要看看它胸痛同时不会伴随其他症状，比如说气短啦、咳嗽啦等等。总之的话，这种胸痛咱们还是建议到医院去，让大夫给你做一个综合的专业的一个判断。